金线带您掌握趋势最前线，我是刘姿玲，今天要带大家来关注车市促销冲刺，节能当道。今年的车市买气呢，大家都聚焦在第四季这个时间，从八月之后呢，车市挂牌数量不断的成长，十月份已经突破了32000张的大关。年底剩下最后两个月，汽车厂商怎么冲销量？而一年一度的台北国际车展，从12月28号要展到隔年的1月5号，各家厂商现在都推出了新款来抢市，怎么买才有便宜可以捡？请到四位专家跟大家一起来做讨论。首先欢迎的是汽车达人庞德。哎，大家好。汽车网站总经理陈鹏旭，大家好。汽购杂志总主笔林大为，大家好。财经专家林成印，大家好。说到今年的汽车买气呢，其实大家都可以观察到了，第四季相当的旺，但是呢，虽然说已经卖得不错了，车商还是拼命的抢促销，希望冲刺业绩。现在有厂商的推出了日付80元就能把新车开回家，车门插入钥匙，发出浑厚引擎声。今年最后一波车市促销战宣告正式开打。车市龙头新车才上市就热卖5000辆，销售额冲破32亿，让对手倍感压力。国产车只好祭出超猛优惠，各种车款80期低利率，第一年只要日付8个10块铜板，就能把车开回家。日系车同样降很大，7人座现金价直接降6万，4门顶级降9万，吸引不少民众一早就直奔门市看车，买气增加1到2成。从上个月到这个月，大概来电的部分大概成长了1成多。我们这个月到目前为止，大概应该有成长接近20%了。跟过去同一个月份的时间来比较的话，我们大概来电率跟成交的这个比例大概都成长了15%左右。车商促销加把劲，就是因为今年车市买气不如预期，截至1到10月累计销量约30.4万辆，仅仅和去年持平。这波促销虽然杀很大，但消费者不见得买单。一天就是80块而已，利息其实算不算那个都是没差了。你买车毕竟它是会那个折旧的嘛，对，你拉太长就是那个感觉也不是很好。台北国际车展下个月底正式登场，各家车厂抢先促销，提前替买气预做暖身。 TVB 新闻何家阳、戴元丽台北报道。一天付80块听起来真是从来没有过的价格，因此吸引了很多的话题关注。但是实际上来看，为什么车商要祭出这么大的促销？似乎嫌今年车子卖的还不够。陈英哥，拼了。为什么要拼了呢？我们看看这个数字，今年的话全年啊，车商大概预估他们的销售量超过36到37万辆。嗯，我们前10个月的话呢，30万4千辆，10月份的时候一个月是32000辆，是还剩下11跟12。照理来讲，哎，年底的促销有机会，对不对？嗯，但是我们这样看一个平均值哦，这个地方8月是鬼月，21000辆。嗯，那但是之前的话39000辆，所以我们其实加起来平均台湾的车子一个月的话差不多3万辆，我们如果11跟12的话不拼一下，哎，只有到36万，刚过而已，低标，刚过低标了。对啊，那年终奖金怎么办？嗯，年度目标怎么办？当然大家说这个目标，但是每个人都要超越目标啊。嗯，所以对于所有的车厂来讲的话，当然这个地方的话就是要用力的拼下去。嗯，但是拼下去的话，促销方案出来的话，消费者买不买单呢？嗯，有的时候你如果不够杀消费者的话，也是冷眼旁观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想要买明年的年份，这有一个跨年份的问题，年底买哈，所以呢，对于车商来讲的话，好，那么他就寄出了超优惠的方案啊，比如说好像这个韩国的车种呢，月付3999，好，那么另外呢，好像马自达的话，好，日系的车种，他们就有零利率的方案啊，当然有的也可以搭配好其他的方案。哇，我们国产车种的话，我这么一看，我想说，哎，月付日付80元，头一年的话2400块，对，要注意啦，首年，月付，对，首年哦，首年，对，好，如果是2400块，嗯，我一看，哎，这怎么跟那个电信公司在卖智慧型手机的价格的话，月付的价格是差不多的。我对于消费者，而且它是针对于全车系，大概除了一两款以外的话，全车系都出现这样的优惠。所以你只要准备好了头期款之后，那么挑选一个好的车子，那么挑选一个适合你自己的方案的话，过年前有没有钱买台新车好过年啊，就把车子牵回家，看起来是非常容易的事情。但要注意哦，后面的方案的价格如果开始拉高的话，好，那么这个时候就要注意到自己的还款能力了。其实还款
呢，在今年付80块一个月，当然是相对的便宜，但是后续你要自己考量资金状况。也就是说，大家在换车的确有很多的动力吸引你，但是能不能负担，还有接下来要怎么买都是关键。所以我要请教一下庞德，如果说真的要换车啦，看起来大家都是希望能够冲这最后两个月，但是如果真的要换车的话，跨年份是一个问题。然后如果他真的寄出了所谓什么低头款、低利率啊，相对来说本来一些加赠的促销好像可能就没有了。其实这个每次促销的内容都会不太一样，但我觉得有几个大原则可以先掌握哈。就你一整年的时间，通常买车不是一天两天就决定，你可能已经想很久了嘛。大概一年中有两个期间是最好的，一个是年中，就是鬼月之前，另外就是年底，好，年中就是农历年节之前，这两个期间最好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因为我们说这个车子要验明正身哦，大概看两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就是说你这个车子是几年几月生产，好，什么时候出厂，几年份的。第二个就是说年式，好，什么叫年式呢？比如说呢，每年的9月1号就是今年的后半年跟明年的前半年，这一年都是同一个形式。好，比如说荧幕长什么样子啊，内装长什么样子，怎么配备啊，这叫年式嘛。所以你今天呢，如果说现在13年，好，你买到13年1月份到8月31号出厂的，哎呀，你这个车过时的嘛，就买到12年式的嘛。对，那你今天如果说是买9月1号一直到明年的，好，明年8月31号的话呢，哎，那你在今年来讲，哎，不错，是正年份的。到明年来讲的话，哎，就变成买到13年式的。所以这个部分，当然你说，哎呀，到底有什么差别？说实在，差异是有限的，但对车子的价值本身来讲，哎，是有差异的，这是一个。另外一个就是说呢，我们知道车子有跨年份的问题嘛，好，该陈英雄有提到。那你今天如果说你买一个12月，比如说20号生产的，好，那如果是国产车，那你有可能拼这10天哦，它从工厂一出来，要经过中间转展的手续到你手上，要在当年其实有点困难的了，很拼啦，对。那如果说你到1月，那又变成说我1月挂牌，但是去年12月领牌的，这也很尴尬，对不对？所以通常呢，像比如说明年的农历年在1月31号，其实也有点紧哎。对。那国产车的话，这个我觉得尤其在年底的话，你要掌握到，有时候业务可能会讲得不清楚，跟你讲说，哎呀，明年1月跟你交车了 ，OK 啦，开过年开新车回家，一交一糟糕，怎么去年12月20号、12月10号出厂的，那 KMO 是很不好的，而且对车辆残值是有差异的。所以通常呢，你这个车子是什么时候生产的？比如在跨年份的时候，一个是年式，好，一个是年份，这个一定要相当的小心。那如果说你是那一种，我一车一开，有通常我保守人士啦，一开就开8年10年才会换车的，那我以上讲的年式跟年份你就不用太在乎了，反正有时候反而我就买前年式的无所谓啊，我就买跨年份，因为这两个一加起来常常折数哦，可能1成到2成不等，有时候很大，好，但是有弹性的。但如果说你不是，你是那种开车3年好4年就喜欢开新车的，所以3年后你这个车残值高低落差会非常大。那我像刚才讲的，通常你在卖车的时候都会讲说啊，我这个车哦是13年的，但行照拿出来看，哎呦，你这是123的嘛，是12年生产，13年出厂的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你在买车的时候都会去看，哎，什么什么13，但是看你出厂年份啊，对不对？也就是说，这一年的时候，以买方就看，哎，优于自己的嘛，但以卖方都看优于他的，所以这年份是有差的。如果说你是车时间开不长的人的话，这个部分一定要掌握好。如果你开久的话，我倒觉得无所谓，甚至有些业务员啊，有那种什么抢挂牌车都可以买。好，但是呢，如果你是车开短的话，就不要了。其实我觉得跟这个车款有点分别啦，因为如果说以上面这两台来说，年轻人可能比较会买，会比较容易换车。那如果说以下面这两台房车居多，所以可能会像庞德大哥讲的，开的比较久。那我问一下陈总哦，如果说开比较久，那为什么他要寄出这么流血的价格？这第一年日付80，这个很夸张哎，大家都想说是真的不卖吗？还是为什么一定要这样促销来打这种知名度？刚陈颖有提到说，今年车市大概36、37嘛，其实今年年初的时候，其实大家都不太看好，其实整个经济形势也没有说很好，但是我其实观察到一个现象，就是说，其实今年年初的时候，各家市场都说啊，今年车市差不多啦，不会太好，不敢说，但是呢，每个人的目标都很高，也就是说，我就把每一家车厂 ，Toyota 啦、Nissan 啦、Mitsubishi， 他们每一家的年度目标把它加起来，大概有40万。意思就是说啊，我们今年不看好啦，但是别人会衰退，我会成长啊，哦，有点是这个意思。所以其实各家还是有各家的目标，他要达成。那今年我们去看，今年大概我估计也是大概就是36、37，跟去年差不多。但是有一个重点，今年的高级进口车，也就是双 B Lexus，大幅成长，爆发性成长，大概成长30%。也就是说，今年的总市场
以国产车厂来讲，它其实到目前为止是有点衰退的。嗯，所以这些国产车厂其实理论上来讲是应该没有达成目标。所以这些促销活动，我认为到年底前，到明年一月就农历过年前都不会缩手。那我们去看那个八十起，就是。对，月付八十块的这一款车，其实我觉得八十期分期付款也很夸张啦，就是说，也就是说你这个车大概开了六年到七年的时候，你才缴完，嗯，也就是说这个车已经大改，或者是我车子根本还没换，我已经还在缴贷款的情况下开了另外一台车，有可能啊、喔，嗯，但是你如果要卖掉，你当然要把它缴清啊。那为什么会八十呢？这个因为尼桑今年是他把它打一个活动，就是他是。尼桑母厂是八十周年庆哦，那其实八十、九十、一百，其实一直是啊。那我们讲说首年日付八十，今天八十，如果你要吃一个便当，有时候在台北都吃不到。嗯，那八十元一个月才2400嘛，所以它其实是首年，但是第二年之后其实它就会增加，它有点像阶梯式，那有点像房贷，比如说有些房贷就是第一年只要缴利息，缴利息，那之后要还本金，但后面很痛苦。对，那但是这个方案有时候会吸引到年轻人，他觉得说反正我先买嘛。那头两年反正我都没有压力嘛，是、嗯、但年轻人相对起来他工作的稳定度比较低，对，所以这里头我认为是特别要小心是在这一方面。那另外就是说其实这些车厂啊，我认为到年底前大概就是到我们讲说接下来因为年底以后台北车展，对，那这些台北车展的促销活动大概就在这时候开始升温，然后到了下个年度的时候大概就会大爆发。那刚庞德有提到说如果我们在买的时候是不是可以买这个年份的车，就是旧年份的车，那因为它对中古车价是比较不利的，所以它的折扣空间一定会比较大。但是另外一个就是说车厂其实也很聪明啊，他就是说大家有一些人他不喜欢这种跨年份的车，是他明明车子已经生产好了，他反正他就放在工厂里面不要出来，他出厂日是1月1号就可以了。哦，所以他只是压了这段时间。对，因为你如果真的要应付明年一月的交车量，以目前台湾工厂的产能，一月生产去应付也应付不了，就是现在11月、12月，其实工厂都在准备明年1月的生产量。嗯，好，所以我觉得大概就这段时间，从现在开始，大概3个月内都会很热闹。对，所以如果说你想说农历年前哈、哦、买到2014年正年份的车子的话，我想现在很多人在想这个事情，你还是要心理准备。第一个国产车的话，你是有机会的。嗯，第一个刚才彭旭有提到说，很多车厂就等在那里嘛，我可能12月20之后我就生产线就停止啊，1月1号再复工，然后那个出厂证明就可以盖一个章，就等在那，那也 OK 的。你不要说啊，怎么叫别人没有骗我啦？嗯，其实你今天看任何一个车子，你这个车比如说是12年生产的，你真的去细看，如果你把车拆开来看的话，里头很多零件本来就是11年，甚至可能10年那是 OK 的，没有问题。但如果说你是要买进口车的话，嗯，那你就要注意了。如果说今天这个业务跟你讲说，比如说是个德国进口车，对，没关系，我想办法弄给你，一定是正年份，那肯定是欺骗你的、嗯，那不可能的事情，你知道？因为过来就不止这个时间啦，除非你买就超跑，那有点可能。我知道超跑一台1-2千万，那是坐飞机来的，嗯，一般车子一定坐那种船运，对啊，那种车轮船嘛。所以呢，一般那种德国进来到你手上，起码2个月以上啦。嗯，所以说。